皮特刚一上山，就碰到了200多斤的大野猪，他迅速地爬到树上躲避，身边带的几条狗狗都不是野猪的对手，被追得四处逃窜。为了保护主人的安全，狗狗也是不折不扣地履行自己的职责，不断地吸引野猪的注意，保护它主人的安全。这头野猪实力雄厚，所以它的行为很嚣张，根本不把狗狗放在眼里，所到之处所向披靡，狗狗只好躲避锋芒。野猪横冲直撞，狗狗更多的时候都是在逃命，但是它们并不害怕，依然在追着野猪跑，有的就是信心和耐力。他们来到了一块空地上，3头大野猪齐聚一堂，他们要和狗狗来一次正面交锋。狗狗瞬间傻眼了，变得鸦雀无声，进攻的主动权已经让给了野猪。由于人们的存在，所以我们看到的基本上都是狗狗追着野猪跑，他们在山上你来我往，打得难解难分。野猪更有实力，但是狗狗更加灵活，双方都在树林里不断的周旋，一时半会根本分不出胜负。这些狗狗个子虽小，面对强大的野猪，它们并不退让。这条狗狗经常被野猪拱翻在地，身上的狗毛到处沾满了泥巴，每一次它都冲到了最前沿，不得不佩服它的勇气和对主人的忠诚。它单枪匹马来到大野猪的面前，野猪的脾气非常暴躁，面对狗狗这样的挑衅，它肯定不能容忍。它和狗狗近在咫尺，已经达到退无可退的地步，不然它将对不起二师兄的这个称号。为了加大优势，狗狗的数量越来越多，但是它们依然不是野猪的对手。野猪的一个冲锋就把它们吓得闻风丧胆。但是不管怎么样，这些狗狗的表现可圈可点，它们从始至终都没有放过野猪。脾气暴躁的野猪又一次对它们发动猛烈的攻击，狗狗更多的就是骚扰野猪，慢慢消耗它的体力，直到现在双方平分秋色。愤怒的野猪来到了居民的院子里，一头家猪被它攻击得毫无反手之力。看看这些野猪的凶猛程度，它的嘴巴比家猪要尖很多，身上的肌肉更加结实，战斗力更加凶猛。它突然对摄像头感了兴趣，准备咬住摄像头，这就是它近距离的写照。二师兄不依不饶，弄得皮特无法离开。通过近距离的观察，野猪的样子确实非常恐怖，眯着眼睛，好像要攻击过来一样。胆小的人看到他们都闻风丧胆，而且他们的数量不止一头。皮特每走一步都小心翼翼。由于下雪的时候，皮特经常给过他们食物，在没有受到刺激和发怒的情况下，他们对皮特的并不排斥，甚至主动靠近。